哎，我天啊，今天太口渴了，我去冰箱里看看有没有什么喝的吧。嘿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哇塞，这到底什么罐子呀？这个什么饮料啊？是不是我老婆放在这里的？我晕死，我拿去看看。Hello everybody, I'm Daddy Tom. I love playing with toys. So today 我们一起看看这个玩具怎么样。这个管子的背面都是塑料的成型色，那么这个地方就是联动的，左边就是电池的地方。然后你们有看到这个颜色，看到没有？跟我一起念 blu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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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ue， 蓝色。那这边你们知道是什么颜色吗？跟我一起念 red， 红色，懂不懂红色？好啦，它就是由红色和蓝色组合的。既然是饮料，我们摇一摇。雷声，它又发出那种气泡香气的声音，然后扣一下。下面的两只 foot 就弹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联动驱动器。哇哦，这个背景音乐非常的 pleasing to hear。哇哦，真的是天籁之音！接下来我们 listen 一下它的笔下。想起来了吗？就是这个技能第一次让店长血前形态吃了瘪。如果我们懒得给一周试试呢？Oh my god! This music is so cool! 也没有什么 surprise， 就是这边和这边轮流放。那比啥呢？依然是各唱各的，还好他们没有重叠。那么今天我们介绍的这个气泡管就介绍到这里了，我个人觉得非常的 nice。And you？